外埔区二坎路383巷，去年8月因为一场大雨，造成水味各小百平的土石落落来，影响学生的安全，佮有居民通行，互地方真困扰。水美国小伫遮，遐逐个囡仔拢安尼出入，你无咱这安尼石头来落雨吼，这囡仔咧行吼较无安全啦。 这个路段是地方的重要道路，民代嘛找相关单位到现场会勘，嘛向建设局争取到2637万的经费，目前嘛已经开始进行工程。现的预定进度是11点多趴那我们现在的有一点超前了就12.11%了。工程包括新的动土墙，上紧的伫6月底完工。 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